第91集合照。上一回咱们说到，由马四海对付如意，小江伺机偷袭上方的小矮子，小江由下而上抓向小矮子，小矮子掉在空中行动不便，左右闪避之时被小江抓断了几根钢丝。下面的如意动作全靠小矮子操控，小矮子乱了阵脚，如意肢体也扭曲到了一起，没法再对马四海展开攻势。马四海正看着如意觉得有趣儿，听到房上一声惨叫，小矮子被小江打了下来。还没等他落地，马四海凌空飞起一脚，把小矮子踹飞出去，撞到了墙上。还没等他爬起来，就被马四海薅住衣服抓了起来。那小矮子功夫平平，动起手来连小江都打不过，又怎么可能从马四海那里挣脱呢？天师饶命啊！那你跟我说说失踪的人都去了哪里？我只是个小角色，我也不知道那些人是用来干什么的，就知道他们都是阴命。马四海一看小矮子不肯说实话，就扬起了巴掌。不知道是吗？那就让我的五指兄来问一问你好了。一巴掌下去，小矮子又交代了一些线索。我只负责掳人送到城西破庙，别的真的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马四海觉得小矮子还是有所隐瞒，再一次扬起了巴掌。那就让五指兄再问你一遍好了。没想到小矮子把手一挥，撒出一团白烟，马四海急忙捂住口鼻以防有毒。烟尘之中听到有人撞开门，小江跑了过来，埋怨马四海不该大意，放跑了小矮子。师兄，你怎么让他跑了呀？跑就跑呗，不放跑他这个诱饵怎么钓大鱼呀？马四海扬了扬手里的一个黄纸小人，说他是故意放走了小矮子，为的是能找到他背后的主谋。你在他身上安插了信码？小江一看马四海在小矮子身上放了信码，这才放下心来。他一直觉得从三界处回来之后，马四海和以前不太一样。师兄，我知道你跟以前有什么不同了。比以前更帅了？你变得比以前更厉害了。马四海正不知道该如何回答，房门就被撞开了。红衣带着几个打手气势汹汹地走了进来，一边咒骂马四海，一边走过去查看躺在地上的如意。可走近一看，就是一声惊呼，这哪里还是倾国倾城的如意姑娘啊，根本就是一个怪物。红婆子，你伙同妖人以妖术杀人害命，你可知罪？我没有，我哪知道他们是什么妖怪呀。我现在就去报官，等着官府来抓你吧。马四海趁乱带着小江出了房门。快跑啊，小老弟。两人一出门撒腿就跑，反应过来的红姨追出门来破口大骂。小胡老娘，打坏东西也得赔，别跑。兄弟二人来到事先约好的地点，汇合了杜秋月和老婆婆。四海哥，找到婆婆儿子的下落了吗？哎，恐怕是凶多吉少了。婆婆一听往后一倒，险些背过气去，被杜秋月一把扶住了。四海哥啊。哦，也不一定，运气好的话可能还活着。杜秋月给马四海使了个眼色，马四海又把话扯了回来。杜秋月把马四海拉到一边，问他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四海哥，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他儿子到底在哪儿啊？还不知道找他的是什么人，干什么用，还是让他回家等消息吧。马四海说要晚点才能知道婆婆的儿子是不是还活着。杜秋月转身去安抚了婆婆几句，让她回家等消息。看着婆婆蹒跚地走远，心里也很不是滋味。婆婆真可怜。他儿子不去寻花问柳，
又怎么会被抓走呢？马四海就没有那份同情了，说出的话惹得杜秋月有些不高兴。四海哥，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两人都不再言语，闷头往前走。小江突然停住了脚步，街边的一家照相馆吸引了他。秋月姐，这是干什么的呀？就是照相留念的地方啊。怎么，你没有照过相吗？没有，我去看看，你们等我。小江跑到了橱窗前，看着照片里的那些人，羡慕得不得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央求着杜秋月，他也想进去照一张。杜秋月瞅了一眼马四海，答应了下来，领着小江走进了照相馆。照相馆的老板一看进来两大一小，以为是一家三口。先生太太，欢迎光临。我不是太太。照相馆以西洋风为主题，所以老板让他们三个去换一下衣服。三个人分别进了更衣室，杜秋月穿过洋装，所以很快就换好出来了。等了片刻，才见马四海和小江走出来，看得出两人都穿不惯礼服。这衣服要怎么扣啊？小江抬头看到了穿洋装的杜秋月，眼睛一亮，觉得比西洋画上的还要漂亮。哇，秋月姐你好漂亮啊。我来帮你，这个领结是要这样打的。杜秋月帮小江打理好衣服，本想问问马四海需不需要帮忙，还没等他问，马四海就点了头，两人之间有着某种默契。在杜秋月碰触到他的时候，马四海觉得有种酥酥的感觉，而且杜秋月好像比以前更加好看了。都整理好了衣服，杜秋月叫过了老板。老板，我们好了。真是俊男靓女啊，只是这位先生能不能换一下发型？衣服虽然合体了，可老板觉得马四海的发型有些欠缺，便让马四海坐到梳妆台前，帮着他打理头发。可接连换了两个发型，马四海不但不满意，还有些生气，吓得老板不敢再动手了。还是杜秋月上前解了围，让我来吧。在杜秋月面前，马四海什么脾气都没有了，任由他梳了个发型，就这样清清爽爽地扎起来就好了。好在也并不难看。哇，师兄，这是我见过你最帅的一次了。好，看这里，笑一笑。一声快门响后，便留下了三个人一生唯一的一次合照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小江异常的开心，他以为把他们三个都印到了相片上，就永远也不会分开了。杜秋月也有这种愿望。一直逛到了天黑，三个人才回家。马四海也答应杜秋月一定会把婆婆的儿子找到。你会帮婆婆找回她儿子吗？会，今晚我就去。至于三人怎么回家，怎么吃饭，咱就不一一细说了。小江上床就呼呼大睡起来，只有马四海没睡。到了夜里，窗子被轻轻地推开了，马四海放到小矮子身上的信马回来了。小信马跳到马四海肩头，在他耳边细语了几句，马四海轻轻地拍醒了小江。小江，起来了。小江，咱们跟着信马去倒了小矮子的老巢，别惊动师父。兄弟二人轻声地推门而去，原本熟睡中的七叔突然睁开了眼睛。